太热热，能不能马上放冰箱？冰箱如果塞得越满，那这个家庭会越贫穷。隔夜菜是不是会致癌？停电的时候，冰箱的保存数还维持四个小时。四个小时，对。然后冷冻库在半满的情况下可以维持。大家好，我是营养师宋明桦。近两年呢，大家对于一个词特别有感的，就是停电或者是断电哦。不知道他家里面有没有曾经遇过？更担心的呢，就是冰箱哦。如果停电的话，冰箱里面的食物怎么办？我们花那么多时间，花那么多钱去采买，如果全部都坏掉的话，不是整个就浪费吗？其实啊，在讨论今天的问题之前呢，先欢迎我的好朋友谭老师。明桦好，大家好。谭老师前一阵子有发了一篇文章，我真的觉得这个内容不好好跟大家分享真的不行哦。我相信可能观众朋友可能有一些人已经看过这样的文章，我们还是再帮大家复习一遍，就是停电的时候冰箱的保存数真的好多关键哦，请谭老师跟我们分享一下。好，其实呢一定要先给大家一个正确的观念，就是冰箱不要堆太多东西哦，这个很重要。国妈们听到没？其实这个是一个非常错误的哦，因为我们知道冰箱没有杀菌的功能，冰箱只是延缓细菌生长的。那其实呢，冰箱超过70%的话，你塞的东西超过70%的话，其实呢它的这个冷藏的效果就会变差。70%哦，大家记得。对对对，所以呢以前林氏有一个病人，他们家人就常常生病，后来就发现他们最大的原因就是他们家的冰箱冷到打开冰箱、里面塞得满满，就像你说的打开冰箱东西会掉出来。那林氏就跟他讲说，你常常让这个吃这个保存不好的东西，其实很容易生病。他们家就是真的痛下决心，就把冰箱清了之后，结果呢自然而然的就不是那么常生病了。所以记得冰箱只能放70%，70%。但是呢，像你说的停电，一定要记得当冰箱这个停电的时候减少开它，因为美国 CDC 曾经做一个研究，如果你在这个断电的情形下，你的这个冷藏库大概可以还维持四个小时，四个小时，对。然后冷冻库在半满的情况下可以维持24个小时，前提是半满哦。最重要呢，其实我们家里现在或多或少都有一些制造的冰块，如果你在停电的时候，你可以把你的冰块用一个盒子装起来，放在这个冰箱的最上层，因为这个冰块呢，它让慢慢溶解。你是说放在冷藏的最上层？对对对。Okay, okay. 好，那为什么要放最上层？因为冷空气往下，这个冷冻袋啦，或者是这些冰块，它自然而然会让这个温度下降，帮冰箱吹冷气的概念。对对对，最重要还是尽量不要开。还有呢，这个停电之后的这些食物，记得你的这个保存期限就要打半折。比如说本来30天，那你就要想说，我在这15天之内就把它吃完。对，就等于说不只是当下我们要尽可能维持它的温度，就连之后复电了，这些原本保存的食物，你可能也要尽早把它使用完。对，然后呢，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，比如说你是这个菜放在里面，拿出来吃的时候，一定要确实的用火把它加热到滚。滚了之后再彻底复热。而且呢，其实我要提醒大家一下，这个是日本所做的研究，冰箱如果塞得越满，那这个家庭会越贫穷。真的真的真的。然后他就做这个研究，我其实我看了之后我就觉得这有道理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就说通常呢他们发现最常重复购买就是酱料。酱料，对。然后呢就是你可能剩下一点，你 找不到，那你又再去买。对，然后你就重复的购买，你钱就花出去了。对耶，所以就会越穷。那所以呢一定要记得酱料最好用一个盒子，把你的酱料放在一起，把它摆整齐， 让你知道说我要拿酱料的时候，我就是在这一区来找，这样子。对对，所以你不会有重复购买的东西。OK， 观众朋友看完这一集，真的要开始回去检视一下自己的冰箱是不是真的有很多过期的东西，你赶快把它淘汰掉，然后不要再一次塞东西进去哦。那其实讲到冰箱，其实我自己本身，我相信谭老师一定也是常常会被大家问到跟冰箱相关的一些迷思，包含最常见的就是菜热热能不能马上放冰箱？我们不要吃剩的再去冰，会长菌的温度是7到60度嘛。好，其实你用你的手去摸，如果不会烫你的手，只是觉得温暖，大概就65度左右。手的温度在摸起来温温的。对，就是温热，但是不会烫你的手。这时候赶快放冰箱。为什么？它没有低于60度，所以它还不会长菌，隔天再拿出来复热吃，这是没有问题。我被问过隔夜菜是不是会致癌？那为什么会有隔夜菜致癌症说法的？因为我们过去呢是以粪肥，比较不会有这个硝酸盐的问题。对，但现在其实现在都用的是氮肥，
所以呢，过去这个检验发现红白萝卜、深绿色蔬菜啦，哈，这些东西都有比较高的硝酸盐。嗯，但是大家也不要紧张哈，其实在台北市政府或者是香港大学，他们都做过很多的研究，发现你洗菜的时候可以洗掉部分的硝酸盐。嗯，但是剩下的硝酸盐怎么办呢？其实很简单，你炒菜的时候加点水，因为硝酸盐会溶于水嘛。哈，啊，重点在于哪里啊？你炒完菜之后把菜捞起来。汤汁不要了，汤汁不要，千万不 要拿汤汁去拌饭。对，很像那个锅仔阿妈就很喜欢，就说啊，这汤熊营养。对对对 对其实这个观念不对哈，这营养师一定最知道，其实汤没有什么营养。嗯，所以其实你单纯吃这些菜，其实都不用太担心这个问题。嗯，对 ，OK。那其实除了这个之外，还有一个就是，我想问一下唐老师，你们家的牛奶或者鸡蛋是放在哪里？其实我们是日式冰箱，所以呢，我们的这个牛奶跟这个鸡蛋的都在这个门的上面。OK， 好，那其实现在呢，这个冰箱设计已经都非常完整的。其实基本上呢，像我们买东西都是在一两个礼拜之内就吃完，这是重点。对，所以呢就没有什么担心说，哎，它放哪里放哪里会产生问题。但是一定要特别提醒，如果你买的牛奶豆浆你是要放在门边或者是放在冰箱，都一定要有一个正确观念，你要拿杯子去倒，不要就口喝了之后，然后又放回去，因为你的嘴巴其实有一些细菌，你这样喝了之后再放下去，其实呢，这个保存可能会有问题。这样子也太恶心了吧！你这样子喝，其他人怎么喝啊？那其实，在门边，其实像刚才唐老师有讲到一些调味料，你也是放在门边吗？基本上我如果是小瓶的调味料，我有一个调味料的盒子，因为我觉得这个你就可以一目了然。其实冰箱的保存东西一定要记得一目了然，对，你一定要看得到，你才会用。对，其实很多东西你被前面的东西挡住，不知不觉它就过期了。对对，所以其实尽可能就是让自己的冰箱不要这么满，然后再加上东西尽可能就是都看得到，而且很清楚。那其实刚刚讲到调味料，大家一定就会联想到油。谭老师就是用油达人，选油谭，这都不问他问谁？谭老师，你家一瓶油应该不是打天下吧？那我们当然要选择单元不饱和脂肪酸越高越好嘛，好，然后饱和脂肪酸比较低的，这当然是会安全。那在这个美国心脏科医学会，他其实推荐这个单元不饱和脂肪酸。高，那他推荐了几种嘛？苦茶油、橄榄油，然后芥花油、那基本上呢，我还要考虑到这个用油的温度。对对，因为呢，我们也知道煎煮炒炸，对，而且你知道那个油只要一冒烟，其实就会产生有毒物质嘛。所以就是重点，烹煮是不能看到烟。对对，我其实都冷锅冷油啦，我从来不爆香的。对，因为台湾的这个妈妈的肺癌多嘛，对，所以我们已经那么辛苦的煮饭给大家吃，然后万一又得到肺癌又很辛苦，所以呢，其实我是绝对不做冒烟的这个动作。记得哈，油只要一冒烟就会产生有毒物质，所以真的不要爆香。那其实这个选油，如果我要煎肉排，它的温度需要比较高，对，我可能选择葡萄籽油这一类的。做这个麻油鸡的时候，我就会用苦茶油煸姜，好。那这个呢，把肉放下去，水下去的时候，我这时候才会加麻油，因为我们加了水，你也知道温度就会下来，对，它就是100度嘛，所以它就是这样慢慢煮。其实我发现这样的麻油鸡还蛮好吃的，真的。所以唐老师今天教大家，就是麻油是后面才放，对，不像很多人是一开始麻油就先下，对。所以其实刚刚这样，唐老师一路讲来，他讲了几种油：芥花油、葡萄籽油、苦茶油、麻油，所以绝对不是一瓶油打天下。再来哦，就记得有一件事，油只要有味道，好，有这个油耗味，真的这瓶油就不要再用了。对。那你会建议说，比如说分装吗？我个人会分装油，因为这个美国心脏科医学会建议我们的量其实是每人每天2汤匙，其实那个量很少。那我通常呢会有一个油瓶是避光的，因为有知道我们照光并不是很好。对。然后呢，它是这个玻璃的，然后呢，我就会把这个礼拜的份倒下去，然后就是拿来烹煮，剩下的呢，我就会把它剩下放在冰箱。大家笔记做好了没呢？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各位挖健康粉丝，大家好，我是江公菊医师。健康2.0这个月将要线上展出很多有关妇癌的主题哦。想了解更多有关妇癌的预防保健还有治疗照顾的资讯，赶快加入健康2.0 LINE 哦。加入的方法很简单，请扫描右下方的 QR Code 就可以加入喽。赶快来加入这个 LINE， 一起来关心自己，照顾家人的健康。